现在我船是在汉堡到荷兰鹿特丹的途中，那大家可以看啊，今天风浪很大。小黄把这个玻璃给关一关。那么又是风又是雨，流水呢还是非常强。我们把这个刮一刮，就可以看到外边的实际场景。这风确实蛮大的，风有8级了，阵风9级。来看这个风浪不小啊。我们看一下数字吧。在这边雷达上呢，它有这个电子的显示。那这边显示它风力啊是普福市风力是8级，那阵风9级啊，阵风9级。那它的流大家看2.7，刚才我看的是更大，刚才看是3.4。所以呢，我们传速大家看我们这个 log 的传速是8.6，对水的速度啊，这 speed to water 对水的速度8.8，而实际对地的速度才5.6。那么这样一减呢，就知道这个受风流的影响，这掉速3节多。那再看我们的主机跑什么转速呢？现在是负啊，跑41转，现在是41转。现在是经济航速。所谓的经济航速就是你的转速，主机的转速和你的耗油量是达到一个最佳的匹配，这就叫经济转速。这种风浪啊，你要持续啊，小黄啊，你这个刮雨器要持续刮啊，这样要保持一个瞭望啊。你看那边还有一条船啊，那目前呢，这个视觉瞭望啊，肯定是不能放弃的，视觉瞭望永远保持其中。那么雷达的瞭望啊 ，ARS 这边的参考都必须要做到。那这种风浪肯定就叫 critical 了，就是关键性操作了。所以这个呢是要做记录的，要做记录的。我们看这种风浪，海面上全部都是白浪花。那对于舵机来说，才5节多的速度，5.6节的速度，那么自动舵是肯定摆不住的。所以看我们舵工郭哥哈，正在用手操舵。那么现在是摆到这个手操舵的位置啊，那这边是自动舵啊，那自动舵肯定是摆不住了。所以呢，每个班现在是4个小时都要站在这里手操舵。所以呢，搬了把椅子，把这个饮水椅现在就是给舵工来使用。饮水椅，所谓的饮水椅，就是一般来说呢是饮水员，你看那边北海饮水员嘛，他就坐在那里，有2把，一般是有2把啊，那一把呢船长坐。但是这种4个小时操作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椅子呢搬给舵工。制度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对不对？谁站着4个小时盯着这个啊，站在这里一动不动的，谁也受不了，也没有必要啊，没有必要这样搞。如果是在走那弯弯曲曲的河道，我们就不用搬这个椅子，人家保持永远一个警醒。那这种呢，非常开场的这种呢，实际上没有必要非得那么苛刻。所以呢，这个严格的制度之下，也有温暖的人情。还是那句话，制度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对不对？那郭哥，你要是如果累的话啊，你感觉累的话，你可以叫小黄实习生替你操一会儿。啊，你可以活动活动啊，溜达溜达，喝水啊什么的，啊都没有问题啊。那我们的计划应该是，本来是正常的话，今天晚上就到抛锚，那但是这种到不了了，这速度掉的那么快，肯定今天晚上到不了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搞到明天早上到，啊，调节速度让它明天早上到。这样大家呢都很舒服，因为我们计划到饮水站，就是上饮水的时间是25号23点，所以呢靠码头呢是26号的凌晨，所以呢到那边早一点抛锚晚一点抛锚没区别，我们就尽量把自己呢搞得舒服一点，搞得舒服一点。这就是今天啊这个一通操作，北海饮水在这
待的时间很久了，他很负责任。那这种风浪我肯定也得尽量在驾驶台待着啊，尤其现在大家看，就走在这个现在还不是分道通航，走到这个北海里边的航道吧，这边就是荷兰，还是沿岸航行，所以驾驶台呢我也不能离开。给大家放大看看那条船，这是一条小集装箱船。所以呢，不要认为北海里边就是风平浪静的，到冬天有时候这个风浪非常大。还记得我上条船吧，还在荷兰那边还直升机啊上领港，就是因为风浪大，小艇开不过来的。所以这种风浪就是我们今天到了，比如说现在到了，根本引水也出不来，这个我估计连直升机都出不来，这种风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。但是我们在船上是没有什么感觉的，8、9级风对我们船丝毫没有影响，一点点影响也没有。让我们国哥坐在这里这样就人显得很舒服了，对吧？谁说这个椅子其他人不许坐，照样可以坐，分情况，照样可以坐。虽然有风浪但是呢，这个有北海的领港在这边，有值班的驾驶员，有多工在手操舵，有实习生在协助，所以我这边实际上在驾驶台呢也是就是规范要求的制度要求的，所以我在驾驶台，实际上也不是很紧张了，这种风浪几乎没有什么影响。所以呢也有闲暇也有闲心给大家拍一拍。大家看，这边就是我们的吸烟点，这边这个门，靠近门这边有个吸烟点，那边也一样，左舷那边也一样。所以呢，驾驶台是可以吸烟的，但是你吸烟是，我这个烟灰缸摆在这里，并不代表你会站在这里吸烟。那么吸烟点实际上是站在这里，或者站在外边。那现在外边下雨，你不可能让人家跑到外边去淋雨去吧？尽量就站在这个台子上，不要影响里边就好。所以呢，有很多朋友问说驾驶台能不能吸烟？可以，这个呢是船长指定的。为什么在驾驶台可以指定一个地点让他能够抽烟呢？是因为有很多饮水员他是抽烟的，对不对？他有时候紧张这种工作是不是有时候紧张劳累什么的？你再限制人家吸烟，这太不人道。所以呢，驾驶台我还是设置了2个点这边左舷和右舷2个点。那么其他的地点呢，这个也有设置。在甲板上绝对不能够吸烟在餐厅也不能吸烟这都是船长规定，这是船上吸烟的这个要求。不是有人喜欢看大风浪吗？对吧？现在给大家这样手机举着拍一拍，看什么是大风浪，8、9级也不算什么大风浪。我们可以听听这个声音，听这声音，呜呜，听到了？呜呜的声音。我们从地窗来看一看。看，所以这种天气你这人是不可能在外边做工，所以我们遇上这种恶劣天气呢，我们就做工呢，水手什么做工都是在室内，在室内卫生这样的。那还有人问这个这么大船的卫生谁做是船员自己慢慢做了，
找机会慢慢做了。最主要的当然在于平时的维护维持。那这种天气出不去，那肯定在室内就搞一搞细节这个卫生。有很多人还是问这个窗户就肯特窗，一旋转就可以把雨雪甩掉，就是瞭望用。像这种天气，就是明天假如说天气还是这样的话，光这个流就2节多3节的流明天抛锚不一定抛得住。那明天呢，抛锚的时候给大家实拍吧，好吧？那抛锚的操作呢，一般我和北海引水员我们会协商，到底是谁来做这个动作谁来指挥？那按照道理来说，应该是他指挥了，因为他对当地北海的这个水文低文都很熟悉。那船长呢，只是协助到时候明天再说了。那行吧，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，下期再聊。